谢谢大家，新神歌曲《皇天之喜》，祝福呢在我们的神明保佑之下啊，大家呢无论呢是家庭和睦和乐之外啊，我们呢事业上如果是今天的一个重铺户啊，有在做生意的朋友，也祝福你们能够呢业绩长虹，尤其是在我们即将到来的全新一年，能够写下更亮眼的成绩单。好的，希望呢我们神明保佑的，无论是。